因为它们熟悉主人的声音，熟悉主人的气味，所以睡觉特别的香，尤其是白天晒着太阳，睡得那叫一个香啊！看看四眼，四眼，起来，哎，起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啊，睡得都不带起的啊！好狗，褪毛了，估计过几天又要发情了，这就。大骨架，大四眼，这可是笨狗中少有的大骨架。这生活每天都好了啊，对吧？看对主人多么的温顺，这个现在的嘿，来过来，过来，好狗。看这个黄白花的母狗，长得漂亮吧？尾巴正儿八经的金钱尾，脖子上的一圈白，和他爸长得一样的这个。这个为什么给它上了铁链子？因为它能够跨过笼子去，就自己会趴，前爪子后爪子都会趴。这个也已经怀孕了1个月了，肚子也起来了，招胎动作。这站起来有1人高。